大家好，这是一台使用了10多年的格力空调，也是一台3匹的空调。虽然使用了有10多年了，甚至还挪过几次位置，但是现在支起冷来仍然是风量很大，冷气很足，比现在新空调一点毫不逊色。这是内机的操作面板，清晰简约，容易操作。像这样的空调再用个10年8年的也没有问题。这过去的产品啊，它用料都足，无论是铜管子的厚度还是塑料的质量，都比现在呀强得多。这是空调的外机，虽然看着有点老旧了，但是啊，它的体积要比现在3匹的空调体积大很多，高度有80公分，重量达到67公斤。这一个外机比现在的新空调的外机重了有足足20多公斤。昨天安装的那个3匹的新空调的外机，我看了一下是40多公斤，而这个是67公斤。这就是装的那个新的空调的外机和内机。相比之下，除了外形新之外，真的找不到它更多的优点。